大阪办事处福冈分处四号公布的这一张号称是日本首相安倍晋三祝中华民国国庆快乐贺电，出现中华民国字眼，颠覆过往日本政府习惯，让人讶异。难道是蔡政府终于在外交上来一个大突破？安倍総理からご指摘のような祝電を出したという事実はございません。日本政府の台湾に関する立場は1972年の日中共同声明にある通りでございます。说好的贺电却遭到日方狠打脸。福冈分处七号在低调澄清，所谓的首相、副首相贺电，其实是接获友人转发，上头没有署名单位，所以没有列入官方记录。换句话说，都是福冈分处的梦一场。这是不合外交的逻辑，也不合外交的常规嘛。委员，你讲这样是对的，我这个应该要查处。发现闹出国际大笑话，行政院长苏贞昌这下硬起来，下令要查。外交部也坦言，日本首相府予以否认，这下糗大了。外交部在这边重申，台湾与日本关系友好，沟通管道畅通，我们今后呢将持续的发展双方坚实的伙伴关系。本案我们也将遵照行政院长的指示，我们根据查明的结果做必要的处置。受过深厚外交训练又都是资深驻日代表，却对首相直呼中华民国的大事件讯息真实度深信不疑，是驻日代表好傻好天真，还是见猎欣喜急着邀功，才让本该好好一桩贺电却在国际上贻笑大方？记者李佩珊台报道。